阿制我没那么容易！这是三日前的辅助，你们还以为会对我有作用？柳生，出来吃饭了。柳生，啊，柳生。 他去哪里了？柳梢不在，王姐又没来，难道是发生什么事了吗？<laughs> 只要洛哥他一天不在，就凭你们几个，休想跟我斗！<laughs> 看来没时间了，柳梢。 得罪了，秋仙，坚持住，辅助很快就到。地震。 大家一起死！ 小舞，你没事吧？快点带仙翁下去疗伤。仙王。奇怪，刚才为什么会有天地异变呢？ 是武阳侯府的灵火树林。是，灵火被你摘取后，迷雾散去，这处树林便渐渐荒废。手，手有什么好看的？另外一只，啊、小心！呃 敖英看此处灵力充沛，便将他给占了。敖恒给敖英服用过无数药丸，又有四季背下那邪物给他助力，所以他现在身手更胜他母亲敖恒、嗯。刘沙，你为什么要我忘记你？忘记我，对你来说更好。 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话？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刘少，等等，这里有危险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洛哥！ 这，这是凤凰泪，发生了什么事了？你为什么会服下凤凰泪啊？噬魂咒，服用凤凰泪不是忘情吗？怎么还引发了噬魂咒啊？忘情？凤凰泪是什么呀？能够让你忘却那些与情爱相关的人和事。我不能忘掉他。老曹，脚在哪？ 快给我解药！那凤凰泪跟噬魂咒根本没有解药。啊！啊！啊！你噬魂咒反应怎么会这么强烈？怎了？我不会吧？噬魂咒不行，凤凰泪也不行。这噬魂咒有古怪。 아, <laughs> 진 出来了，这三界第一禁咒不是无解的吗？怎么会自己离开了宿主？他是在躲避什么？啊！啊！我凤凰开始起作用了。 不能忘。不能玩。等等，噬魂庄自己从我身体里飞出来必有原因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老头，接下来无论我做什么，都不要阻止我。敖英在这里占尽天时地利，你离了水源之后，法力会受限，你不是他的对手。你带上我的符珠，还有神元仙草。不行。 要走，一起走。 团长，之前你把我害得那么惨，我从没有想过有一天你会这么有用。不许走！老哥，你疯了！这样下去，石怀咒会把你杀死的。 我会忘记他。啊啊啊！老哥，来了我的地盘，就别想活着离开。 白衣妖君，之前跟我母亲作对的人就是你，而你就是主人要找的那个人。两个上好的元灵、啊、加入灵丹，主人一定会很开心。 我还以为是谁呢？一个动了情的上仙，还是上仙吗？一个需要凭借小妖来说话的上神，还是上神吗？你不是要做你自己吗？何必还执着于问道之心？我来告诉你何为问道之心。有一人欢喜，有三界清平，有众生安宁。 既放不下你的柳梢，还非要成仙升天，哼！仙居的人一个个都自以为是，说什么上仙，说什么三界，嘴上说的漂亮，还不是与我一样，放不下欲望，爱你，真是个笑话有惯。有你管？ 信山，信山稳固了。难道洛哥他？没错，他做到了。洛哥，你等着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 毛阴，熬再也不会为祸人间了。六少，洛哥来了。六少，可是他已不认得我了。六少，六少。 洛哥，姚、哎、君，谢了。上仙如果真的想谢我，不如收过我弟弟。想要我宽恕他，是否先请他把我妹妹送回来？ 撑不住洛哥一击，洛哥回归上仙，阿隐，他不过是个妖，现在你有何办法斗得过他？住口！洛哥也好，陆离也好，不过和我一样，你想做什么？你还有件宝物，千年前。 从阴阳迷窟里带出。